今天呢是2022年的10月17日，我们聚集在美丽的 Cabrina Park， 共同庆祝我们新郎 Evan 以及新娘 Lemon 的结合。此时此刻，我想说感谢你，感谢你信任我，并且将你本应该精彩的青春给了我，在你最美的时候嫁给我。我觉得这辈子最幸运的事情就是能够在茫茫人海之中遇见了你。最大的心愿就是能够看见你的脸上始终绽放着灿烂的笑容和幸福的样子。未来我们会经历人生当中很多坎坷不平，但是你不要担心，不要害怕，由我去扛。从今以后，我会用我的余生去爱你，保护你，包容你，呵护你，也请你相信，在未来的日子里，我一定会尽最大的努力做一个好丈夫、好儿子、好女婿，更会是一位好父亲。老婆，我爱你。也许呢，我不是一个乐观的，但是看到你我就会去笑。也许我曾经是不相信爱情的，可是有你在我是真的很安心。生活中其实有太多的不确定的和未知的，有很多新奇的，有惊喜的。我会期待我们两个人的小日子是安稳平淡的，然后我们也在这个慢慢的相处的这些日子里面，你让我看到了我期待的那种小日子。我想和你一起变得更好，想跟你过烟火气的生活，也想和你成为一辈子无话不说的灵魂伴侣以及好友。我想把我整个人生都与你分享，所以今天我的答案是我愿意。谢谢。我现在以注册官的身份正式宣布你们结为合法夫妻，你可以亲吻你的新娘了。